王的国家，将来化作佛王的国家里。妙庄王听了这一番玄妙的话，不觉哈哈大笑，看不出你偌大年纪，倒会胡说打谎。那慈航大士不在西方极乐世界享受清福，道肯重堕尘劫，脱身这里来，做个凡夫俗子，这岂是几里以内的事？还说什么人王国佛王国里，根本就是你这老头耳边的谎言，你想骗得乌家魔。老人道：我望有所不知，佛门之内虽大都是报出世官的，但也未尝没有报入世官的。慈航大士因为看了世人尘劫深重，苦厄难消，故发了寻声救苦的宏愿，今番投胎入世，岂是偶然？老说何人敢在我望面前撒谎？此事委实是真。妙庄王又道：就算老头儿的话有些来历，纵使慈航大士发愿入世救劫，也该化作男生，不合投生一个女儿，这也出于常情之外了。我终有点不信。老者闻说，连称善哉善哉，此中因缘岂能一一向我望说明？不信只所由你不信，但到将来终有分晓的一天，如今老拙也正不必分辨。正在说话之时，那位抱在怀中的妙善公主哭得越发厉害了。妙庄王听了小儿的哭声，不觉心头一动，接着向老者道：如此说来，你这位老人家既然知道此儿宿世之因，想来是个有道之人。现在这小儿如此狂啼大哭，究竟是为了些什么？你可知道不知道？老者打个哈哈道：知道知道，一切前因后果无有不知道。公主的哭话，这叫做大悲。公主因为见我忘为了她诞生，大开眼席，不知共残杀了多少牛羊鸡豕虾蟹禽鱼，伤了许多生命，供大家口腹之慧，增自己无穷之业，因此大大不忍，故而啼哭不住。况且大悲的主旨不仅限于人类，凡是有生机之物一概包括在内，就是一草一木也同样的慈悯，又何况牛羊禽鱼的生命呢？妙庄王道：既然如此，你老人家可有什么方法使这孩子住哭吗？老者道：有有有，待老拙念一记，他听了自然不会哭。他于是便走到妙善公主身旁，用手摸着她顶门，喃喃地念道：莫要哭，莫要哭，莫要哭，昏了神，闭塞了聪明，莫要忘了你大慈的宏愿，入世的国心，须时有三千浩劫，须由你去入三千善事，待你去行，莫要哭，听梵音。说也奇怪，那老者如此一念，那妙善公主果然像懂的一般，竖着耳朵听，睁着眼睛向老者看了一看，已理会了他的意思，立刻就止了哭，两只小眼睛却盯住了老者。这么一来，把妙庄王与和殿群臣惊异的面面相觑，啧啧称奇，正
在此际，忽听的老者说到如今公主哭是指了，老拙也不能在此久留，就此告辞了。